下个月就是圣诞节啦，但今年圣诞和农历新年只是相差一个月，不少市民为了悭皮都将两大节日的消费合二为一，多个行业都预料生意难做。这间发型屋老板说担心客人减少，所以不敢加价。这个圣诞新年啦，如果是洗剪吹那部分呢，就可能是少了人来，我们发觉我们店铺都是。因为不知道是不是可能那个假期怕新年加价，或者是比较短，的而且确少了人来。至于一向靠传统消费旺季食物的零售界亦都有同样看法。平时来到会看三四件的，那现在可能会想清楚一点，同款的可能会即未必会揀啊，这样样咯。是啊，那同即他们那个消费意欲可能有点影响咯。这一间美甲店的店主就说，以往圣诞和农历新年期间经常做到凌晨两点，但预计今年做到深夜十二点就可以收工。他们会整得简单一点，即 比起以前那些花款会。以前会可能花费多少钱？大概都会去到1000元左右的，现在就300-400元左右。珠海学院商学院院长何乐生说，本港经济持续疲弱，内需大减，加上人民币汇率持续下降，内地旅客来港购物没着数，或者会大幅影响本港在圣诞和新年期间的零售销情。 ONTV 东网电视新闻台报道。